여기 처음 말씀하시는 graduation ceremony because I think I don't play very well. But 因为白酒你们实在太特别了，给我这么多的勇气，所以我决定我要尝试做这件事情。等一下，如果我那个音很抖很抖，就把它视为是我的个人特色，怎么样？好不好？ 啊，好，终于把那一遍吹完了哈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 Rita，就是今天刚才就差，差到隔壁班的那个 Rita。今天就欢喜，会当来遮参加大家的毕业典礼。我准备这条足可爱、足古锥的歌要送给大家，要唔过呢，这条歌爱恋，要我同齐唱，安尼才会欢乐。 所以咱今麦做来唱歌好不好？好啊，每款都有人叫我歌词，哦，我的心手指太互恁听，啊，若是等下你他唱着，大意的部分就是我唱，啊，英语的部分就是恁唱，啊，咱是来练习一摆好不好？好，Long you and me，最顶领着一支小雨伞，A little umbrella。 A rainy day， 我来照顾你，你来照顾我。You care, you care, you。最近拿着一支小雨伞，A little umbrella。A rainy day， 我来照顾你，你来照顾我。You care, you care, you。最近拿着一支小雨伞，A little umbrella。 你来照顾我，最近拿着一支小雨伞，雨大，我来照顾你，你来照顾我。
아니 좀 아히에 기시네 와 爸爸跟你讲过了吼 我一定敢伫遮尔侪人的所在分享出来，对我感觉我一定要落课。不过呢，这两都有你，就是摆在各位，你我的心内，恁是遮尔特别的。我遮尔侪勇气，所以我今仔日才会当徛伫遮，用我上心爱的乐器表演这条歌给你听。 虽然最后我嘛想要来唱最后一条歌送你，感谢你。啊，若是等下啊，你会跟我唱这条歌，也陪我做伙来唱哦，安尼好唔好？好。谢谢。 This is what brings us happiness. And happiness is what we are living for, right? Yeah.
那最后啊，我也想对所有我教过的学生最后再说一次这句话，这是我每一次进到教室一定会跟各位说的这一句。Good morning.